喜欢你，并不是你长得好不好看，而是这特殊的时间里，给了我别人给不了的感觉。有的人说不清楚哪里好，但就是谁都代替不了。还记得喜欢你喜欢到不行的感觉，只是现在再也不敢了。我满心喜欢的幻想着未来，他却悄悄计划怎样离开。希望你能明白，我等了你很久。